其实心里是非常难受的，为曾经的这个男人，为我自己的孩子。孩子是无辜的，他那么小，从小就不知道自己的亲生父亲是谁，长大了会问我，妈妈，我的爸爸哪去了？别人都有爸爸，我的爸爸哪去了？要不要跟他联系，在于你。既然他今天没来，我想联系也没有必要了吧。其实我觉得是你可以不直接联系的，让你的律师联系。我觉得也没有这个必要。真的不要？真的不要。真的从此放下了？